哦，啊，头一站哦，来这个五股小吃站，哦，你看嘛，游览车无几台啊，哦，两三台伫个遐尔，啊，今仔礼拜四啊，啊，村内有一条车伫遮咧，啊，村内拢无车游览车，啊，差足济哦，啊，游览车差拢啊头前个物件。飞机咯，边啊在飞拢飞机咯，啊，遮好多山边嘛，哦，我那是马祖，哦，山边嘛，啊，遮我那是苗栗县的吼，啊，我从小就变的，哦，啊，遮遮都迄个桃望桥这边的啦，哦，遮好多山边嘛，哦，啊，这边好多。中吼，啊！你拿迄几个边啊，若晒起来吼，咱就看到吼，啊，青田中，啊，遮好多山边嘛。中南部的这种有那种都是工作室，我还要买这一台
什么都在用土地公。这段拢真尴尬，观音菩萨上一顶冠，观音菩萨，啊，你那边灯塔，灯塔都是用安尼落出去的。
哦，这庙大经，哎，那游览车哦，嘛拢会这两家去。这已经收到了。
啊，咧停车场真快，哦，啊，有咱车咧拢很好的景点都会来。哦，这个买物件，哦。叫做王爷啦，王爷，王爷窝啦，嗯，哦，这个高级哦，如果这么拢会很低哦，我不是，我偏爱不是，哦，这过年这拢家己做的，对对对，哦，这阿妈阿妈几个拢家己做。坐游览车来吼，拢石头啊路，哇，遮多物件。
哦，那个，哎呦，过来哦，对哦，大概帮忙弄弄休息。哦，啊，回家都晕了，那过年就干了。
只海边啊吼，啊无就土海，啊无就郑州，到我山就郑州。啊，内底个安尼，哦，天气个，哦，我哩看这安尼，哦，其他安尼，有点有点，哦，有点有点，哇，真难会，全部拢是呢。
啊，咱东边那条飞来吼，四面八方拢有人来停车啦。哦，然后一条巷啊过来吼，哇，这样都是小吃诶。哦，小吃摊贩哈，一个小市集。哦，遐咧卖物件，我那足多啦。啊，这玻璃的百香果，哎呦，好吃的呢，哦。啊，这就是白沙屯嘛，哦，白沙屯，哦，迄、那个庙啊，哦，妈祖庙，白沙屯嘛。我今仔日是去这个，哦，这个美食街，哦，美食商品街的，哦。云特产比今年更加热闹，乡客较多。哦，我先来找家好啊。哦，人山人海，敢若过年的。哦，内底装饰品讲较多啦，啊，要符合年轻人啊购买意愿。
这边买当停车。太近了。哦，这爱近啊，哦，这树林呢。啊，咱停在遐拄啊好面子的，哦，也好。哦，这停50块啦，这树林的。一般咱若来信乡，拢会来迄个第三屯嘛，吼、哦。啊，我紧啦，啊，拢口罩音调还无啥清楚啦。哦，在法国的面包了。
民宿呢哦，啊，去遐白松啊，迄落啊，做成民宿，无人住，哦，而且边间无人住。另外厝安尼，吼、哦，整理理的，吼、哦，啊，整理个真好，吼、哦。我叫做老杜牛肉面，吼、哦，生意真好。哇，啊，这嘛一间古厝，哇，这按摩院啊。拢加减整理，哦，往前啦，啊，差不多咱就是去啊，五分钟，哦，哦，啊，咱先往看这边呢，这边还袂看，哇，卤味啦，哎，这卤味。那个做个做个只腿，那打嘛真特别。哇，威力才上看四亿哦，哦。错、哦，这什么红茶啦？他说呢一般打我真的是安尼。哦，他在现做的呢，这什么饼？哦，牛舌饼呢？这牛舌饼我两件，用卡布啊，用哦这款卡刀。那这摆今天是大市集，哎，啊，南区也开这样咯，这样嘛无人来逛，啊，这样开始在打来逛。真是了没？刚刚甜呢。哇，这间真正有历史的哦。
出去吃的都要排队。那上街吼，真旺，你要看，什么要吃的吼，啊，大家每班要吃都要排队了。啊，今仔这拜年吼，啊，人那多，吼，啊，都要排队的。
作凉，风，安尼微微啊风作凉。
他回来家哦，我们先弄回来，好难。哇，这马后好山，后好山吼，通宵的神社，通宵终点，哇，艺术的吼，回乡金鱼站，马家庄。通宵的马达路，这马路马达路通天空啊，是不好走酒庄嘞，中秋饭啊！哇，好特别的景观。都有观海步道，哇，大浪！满观海步道，开心啊！两千块。
这个是鱼狗，可能叫做新埔鱼狗。但是我看那个指示牌起来吼，写新埔鱼狗。啊，人家鱼缸哦，哦，人家鱼缸拢一摆较多，哦，拢孵化的。而且连续看两个鱼缸，那拢安尼吼，孵化的，拢无参像个尾头的形。地沙屯鱼港，新埔鱼港，哇！哎，加了因的特色品哦，都是竹华大品，一排啊！啊，大家做鱼港哦，你看到他们遐做一排，我那真少啊，本来是两个鱼港上位。沙滩呐、啊，哦，那你那边那些沙滩，你直接都可以带来的，哦。
都是要紧张。那大家将今天赛况如何？台湾环潮赛道的。看一下好帅哦，赛况无路，全赛况无路。哦，哇，阿爹嘛无人会来啊。台湾老天爷主打，会比主打快。叫伊讲去防御钓，啊遐袂钓安尼尔。啊，这个标志哦，啊，这就是哦，咱啊到时以后就是甲吸起来。啊，通宵渔港哦。我带在中游遐无，啊，刚刚给差一点，那都差不多。
哪处理，阿明家坑里啊。
拢会冲起来。哇，好诶，还用喷啊，飞诶。哦，你看你看，哦，啊，我唔敢过去啊，哎，我要喷一盖。哦，还用这多？水拢一定拍甲顶悬了，还要跌倒水哦，我这个体验一下。哦哦，我那拢拍团，我底下拢有迄水雾嘞，哎。
对啊，吓死人。即马咧海防的拢恁即款海巡署的咧顾，啊，我较早阮是做迄顾海防的，海防的咧顾。那蛮多海防的，我带我去啊。恁怎么行来这去？无啦，不行，这去袂到啊。嘿，啊，恁只搞恁去的呢？是啊。对。我了咱顾，啊，恁有较轻松无？
这一排，这一排不一样的，我刚才看了一排啊。没，这是蛮老的，很多拢无一样。我最早在看这个，这梯房嘛吼，拢总是石头啊，一条一条啊，安尼陈列起来，足水的。啊，这好大，这算海东西啊，吼、哦，这个中国渔港。哦，晒起来，哦，靠岸边才就算台中市啊！啊，全部拢是这啦，石头呢，排列起来。哦，啊，这个自行车步道，它、啊、叫做大安，哦，台中市算大甲啊，大甲。啊，即马这步岸坐起是迄个大安市，哦，把它过来个看卖，哦，迄、那个是去去咧开房啦。救命的啦！哦，你看，啊，这石头啦，哦，这视野好吧？哦，你看，欣赏这石头喽，走。这个特色，这真正是特色。全部是石头的，哦，唔是干咧边啊，迄只鸟，两面，哦，啊，只有用南阿公，哦，灌浆，灌浆南阿公，哇，这是可能还搁伫咧做啊，啊，无老板话就摆个哦，石头陈列起来。
较肥个，啊，袂当过。啊，一个一骨皮啊，嘛真水皮啊。啊，这边啊，这才是溪水。哦，这水嘛真清嘞。哦，这拢为迄中央山脉迄水流落。哦，你看这啊，这阿尾这池内吼啊，拢嘛臭狗水。啊，这袂啊，这拢足清的。
啊，这是你的管理，吼、哦，啊，我这个七名车一架，3231，吼、哦，三一。这边山的火焰山，哦，啊，规个拢是火焰山。